上海一月嫂半夜给熟睡的婴儿喂安眠药，被发现后竟起诉雇主，法院判了。自从月嫂史大姐开始照顾孩子，原本每夜都要惊醒数次的婴儿，再未在夜间惊醒过。宝妈柯媛化名在无意间发现史大姐的哄睡秘诀，竟与其喂给熟睡孩子的饮用水有关。又一次发现月嫂史大姐凌晨2点给熟睡的小宝喂水后，柯媛当场提出要翻查史大姐的小包，在史大姐的小包里，柯媛发现了一整瓶谷维素片，这种药物成分最终被在小宝当晚的饮用水中检测了出来。面对宝妈的质问，史大姐却一口咬定谷维素是因为照顾小宝精神不佳买给自己吃的。史大姐不仅不承认自己投放了药物，还将柯媛一家起诉至法院，要求其支付尚未支付的劳务费4620元，每晚要醒来3-4次的婴儿不再液体。柯媛是一位80后宝妈，为了照顾好刚出生几个月的儿子小宝，柯媛通过某公司雇佣了月嫂史大姐，并以每日308元的日薪向其支付工资。作为住家月嫂，史大姐的工作包括陪伴孩子睡觉、照顾小孩全天的起居生活等。双方在签订的某某公司居间协议书中约定，史大姐在带小孩的过程中特别要注意安全，有意造成孩子不必要伤害的，由史大姐负责。如果史大姐造成的伤害、损害的财物超过了她的工资，史大姐必须承担无限责任。2022年7月，史大姐开始负责照顾小宝，在史大姐的照顾下，柯媛惊奇地发现自己照顾时睡眠很浅，每晚都要醒来3-4次的小宝，睡眠质量突然提高了，她可以一睡一整夜，基本不会在夜间醒来。突然变得安静的婴儿引发了柯媛作为母亲本能的不安。她经过多次观察发现，史大姐有个习惯，那就是在每天凌晨2点钟时准时给熟睡的小宝喂水。明明孩子在熟睡，为何史大姐却要在这个时间无故喂水呢？2022年8月17日，在又一次看到史大姐在凌晨2点给小宝喂水后，柯媛直接问了出来。当晚史大姐的回答更加加深了柯媛的顾虑。明明小宝一直在熟睡，史大姐却向柯媛解释，她喂水是因为小宝在大哭。当晚态度强硬的柯媛翻查了史大姐的小包，在史大姐的小包中，柯媛发现了一瓶谷维素片。公开资料显示，谷维素片主要用于神经官能症、经前期紧张综合症、更年期综合症的镇静助眠。药品的使用注意事项中强调，孕妇、哺乳期妇女应在医师指导下使用，儿童必须在医生指导和成人监护下使用。婴儿饮用水中被检测出谷维素。发现这瓶药物后，柯媛立即选择了报警。民警到场后，将小宝使用的保温杯、奶瓶和谷维素片均带到了派出所。由于谷维素片并不属于毒品，不在公安机关司法检测中心的检测范围之中，于是，在警方的建议和见证之下，2022年8月25日，柯媛、史大姐和某第三方检测中心签署了委托书，对当晚宝宝的饮用水进行了成分检测。9月13日，某公司出具了测试报告，报告显示，检测样品中含有0.35毫克每千克的谷维素。对于这个结果，史大姐表示不能接受。在她看来，这个结论与检测过程中的不规范操作息息相关。她指出，这家公司提取液体的流程并不规范，检测人员使用了一个内含少量液体、来源不明的矿泉水瓶作为了提取样品的容器。他认为，这样不规范的提取方式会导致送检样品受污染。这则测试报告无法证明小宝当晚喝下的饮用水中含有谷维素成分。月嫂起诉雇主索要劳务费。在史大姐的口中，事件呈现出来了另外一个版本。史大姐说，她私人物品中的谷维素本是她因为照顾小宝压力过大出现失眠后，为了保证工作状态给自己买的。小宝不再液体，是因为他在向家政指导老师咨询后得到了有效的建议。指导老师告诉他，
给孩子喂水有助于缓解孩子夜间的哭闹。2022年8月17日，史大姐在被孩子的哭闹声吵醒后，给孩子喂了水，谁知却被雇主科员指责为给孩子喂药。科员的无故报警，直接导致了史大姐无故被派出所留置了12个小时。8月18日，因为科员的不满，史大姐不得不从雇主家中搬离。史大姐认为，按照日薪308元计算，雇主一家目前还拖欠着她15天劳务费，共计4620元。因此，史大姐向法院提起诉讼，请求判令科员向其支付劳务费4620元。在诉讼过程中，宝妈科员提出反诉。宝妈一家认为，史大姐作为月嫂，为了能够轻松工作，违背了职业道德，突破底线，在婴儿的饮用水中投放谷维素片，其行为对孩子的神经发育造成了重大影响。因此，史大姐不仅不应收取劳务服务报酬，还应为其造成的重大损害赔偿科员一家医疗费、营养费、律师费等16000余元。法院擅自给婴儿喂食安神药物，严重违反人身安全保障义务。上海法院经审理认为，本案的争议焦点在于史大姐在提供育婴服务的过程中，是否给小宝的饮用水中加入了谷维素药物。根据在案证据，科员一家在怀疑史大姐投放药物后，立刻报了警。民警出警后，对涉案水杯等进行了暂存，因此涉案相关物证真实可信。但是，某检测公司在提取样品检测过程中，程序存在不当，影响了测试报告的证明效果。值得指出的是，本案所涉检测并非司法鉴定，因此不应严格适用程序不当情况下的证据排除规则。检测结果显示，提取样品确实含有了谷维素成分。在本案中，没有任何证据显示雇主科员或检测机构有诬告史大姐的必要，因此检测样品受污染的可能性并不大。法院认为，该测试报告仍具有一定的证明力。根据民事证据概然性证明力认定原则，法院认为可认定史大姐在给小宝喂水时，在水中加入了谷维素药物。月嫂在缺乏必要、合理性的情况下，未经宝妈同意，擅自给婴儿喂食安神药物的行为，严重违反了合同履行过程中的人身安全保障义务。因此，科员一家有理由拒绝履行支付服务费的合同义务。最终，经过综合考量，法院判令月嫂史大姐应在判决生效之日起10日内赔偿宝妈一家医疗费、护理费、中介费、精神损失抚慰金等共计约1万元。保姆的选择的注意事项：知根知底，请保姆看小孩可以是熟人介绍或者是家里亲戚朋友推荐的，这样知根知底的保姆用起来比较放心。如果没有熟人介绍，就要去正规的家政公司寻找，但千万不能直接去劳务市场领一个不认识的人回家做保姆，这样子连起码的安全保障都没有，更谈不上放心让他照顾孩子了。外表审查，多花时间进行外表审查，细节很重要，干净利索，面容和善，恰当的衣着搭配，没有肮脏指甲，举止得体的保姆，能把指甲收拾的干净利索，举止得体的保姆才能给孩子一个好的示范。连自己的外表都收拾不好的保姆宁可不要，不请比自己年轻的保姆，40到55岁的保姆比较合适。文化程度不找文化程度太低的保姆，没有做过母亲的，文化程度不高的小姑娘不适合照顾孩子，没有带孩子的经历，普通护理工作还在其次。一旦遇到紧急的情况，往往会手足无措，很难进行正确处理。要事先了解保姆是否有合格证件，是否会相应的应急措施，相关检查、全面体检和身份证明一定要亲自带保姆去医院检查。要求验甲肝、乙肝、肝功能、HIV、梅毒、妇科、胸透、X 光、验血、验尿、便常规化验等，目的在于查明其是否患有肝炎、结核等慢性病、传染病或地方常见病，以及做好身份和刑事查询。此项可以去派出所查询、合同与沟通。
提前沟通，拟定合同细节，与保姆的提供单位提前沟通工作，制定详细要求。例如，照顾孩子分为喂奶、更换尿布、洗澡、清洗小孩衣物等。具体针对清洗小孩衣物要做出规定，清洗几次，衣物要做到无污迹、无异味等等。观察与更换，在以下这些情况下，您就需要考虑更换保姆了。孩子经常遭遇一些可以避免的意外伤害，宝宝老是忘记你立下的规矩，宝宝口出秽言，宝宝看起来总是脏兮兮，意见不合，保姆习惯性迟到，保姆电话经常忙线中，保姆总有一堆借口。其他方面，保姆带小孩需要具备极强的责任心，在选择保姆时，一定要选择值得信赖、口碑好的保姆，找一个比较负责的保姆，这样孩子才会更安全。